在猫眼里，你玩手机的行为有多奇葩？当你打着电话时，他们看到的是你对着发光的砖头说话；当你刷视频时，他们看到的是你对着卡通的马赛克傻笑。因为猫的视觉感知平均是每秒75帧，而且猫狗都是高度近视，无法感知红色。你眼中五彩斑斓的视频，在猫眼中是这样的。那有人问了，有猫能玩的娱乐项目吗？当然有了。一、动画片 Bluey 以蓝黄色为主调，刚好是猫猫能看到的两种颜色，但要记得开2倍速。二、网上搜 Cat TV， 这是动物学家专门给猫设计的电视，里面有花鸟虫鱼等各种声音，能吸引猫咪的注意力。三、Peppa Kitty 里面有老鼠、昆虫、小鸟的声音，能激发猫咪的狩猎欲望，但有的笨蛋小猫要先演示几遍才能学会。家里有猫的铲屎官，赶紧试试吧。